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永久激活正版 Microsoft Office。我们在使用 Office 的时候，如果不是正版的 Office， 某些功能可能无法正常使用，特别是在办公的时候，激活之后所有的功能都是可以正常使用。家庭版的 Microsoft 365每年大概需要$100，按照现在的费率计算，大概需要700多人民币每年。购买之后最多可以6个人同时使用。如果是个人版，每年是$70，大概是450人民币左右，这也是一笔不小的支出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操作一下如何安装永久免费版的 Office。在浏览器里边输入我们的网址 freepad.com， 然后点击永久免费版 Office。首先我们要下载部署文件，点击部署文件下载链接。在这里我们只能选择英文，点击 Download 下载部署文件。好，正在下载，我们稍等一下。好，下载完成。这个部署文件只有3兆左右。我们把这个文件放到一个新的文件夹下面。大家最好放在 C 盘，否则后面很可能会出错。右键，然后新建文件夹，名字命名为 Office， 打开文件夹。现在我们启动安装程序，右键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，点击4，接受协议，继续，选择刚才我们建立的文件夹 Office， 确定。好，文件部署成功，确定。我们把安装程序删除，可以看到有5个已经部署好的文件。接下来我们要选择 Office 版本，打开我们的网站，然后点击 Office 版本选择链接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 Office 选择的页面。首先我们要选择操作系统，我的 Windows 操作系统是64位的，所以这里我选择64位。如果是32位，那么选择32位，这里我选择64位。接下来的操作大家一定要按照我的步骤操作，否则有可能会出错。 Office 套件一定要选择专业增强版2021，大家一定要选择这个版本，否则还有可能会出错。Visual 选择专业版2021， Project 选择专业版2021，其他产品这里选择语言包，一定不要选错，如果选错的话很可能无法激活。更新频道这里无需选择。应用这里我们要选择部署哪些文件，我们能用到的就是3个文件 PPT、Excel 以及 Word， 我们把这些不用的全部关闭。 Excel 需要用到，然后 Word、PPT， 其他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，然后点击下一个。语言选择这里要选择自己比较熟悉的语言，这里我选择简体中文，然后点击下一个。这里我们不用修改，点击下一个。这里我们也无需更改，点击下一个。产品名这里一定要选择 KMS， 点击下一个，下一个，然后点击完成。接下来我们要导出文件，点击这里导出文件，这里要选择保留当前设置，然后点击确定。接受协议，文件名这里我们需要改一下，改成 config， 然后导出文件。好，我们的文件已经导出，选择保留文件，打开文件夹，我们把这个文件拷贝到刚才新建的 Office 文件夹下面，就是这个文件夹，暂停到这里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刚才我们配置的文件 config。 接下来打开命令提示符，按键盘上的 Win 加2键，然后输入 CMD， 按确定。在命令提示符中，我们要打开这个文件，复制文件路径，然后在这里输入 CMD 空格，把刚才复制的文件路径暂停到这里，按键盘上的 Enter 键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打开 Office 文件路径，打开我们的网站，复制第一行代码，下载代码，然后暂停到这里，按键盘上的 Enter 键进行下一步。这里我们需要稍等一下，它正在下载。根据大家的网速不同，下载的时间也不同，可能需要20分钟左右。大概过了半个小时，已经下载完成。中间出现了一些小插曲，我重新下载了一次。现在我们复制第2行代码，安装代码，
然后暂停到这里，按键盘上的 Enter 键进行下一步，选择4。好，正在安装，我们稍等一下，大概安装的过程需要10分钟左右。大概过了10分钟左右，我们这里提示安装完成。现在我们关闭提示。现在我们打开已经安装的 Windows 程序，点击这里，然后点击所有程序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Excel 是刚刚安装的，这里有个新字，点击 Excel， 再来启动，接受协议，下一步否，不需要发送，完成。然后点击账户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需要激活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激活 Office 账户，关闭 Office， 然后我们打开 C 盘，此电脑 C 盘。如果是64位操作系统，我们需要打开这个文件；如果是32位操作系统，打开 X86 文件，在这里选择 Microsoft Office。我的是64位操作系统，所以打开这个文件，然后找到 Microsoft 的 Office， 打开 Office 16文件，我们复制这个文件路径，然后打开命令提示符，输入命令 cd 空格，把刚才复制的路径暂停到这里，按键盘上的 Enter 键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打开 Office 16文件夹。然后到我们的网站，复制第3行代码，激活代码，复制，暂停到这里，然后按键盘上的 Enter 键。好，正在激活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在激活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错误，现在我们需要调试一下。不知道为什么现在一直无法激活。今天中午我测试的时候是可以激活的，现在是晚上，不知道为什么无法激活。后边我会进行再次测试。那么现在我们就不使用代码激活，我们直接使用软件激活。我们使用这个正版 Mail 软件进行激活。右键以管理员身份运行，点击4。好，现在我们用这个激活软件激活。我们把不需要激活的软件关闭，只留下 Office 和 Windows。 因为我的 Windows 还没有激活，所以说必须要激活。如果大家的 Windows 已经激活，那么把这里关闭就可以了。点击开始进行激活。好，我们稍等一下，它正在激活。关于代码激活，下去之后我会进行测试，看看为什么现在无法激活。另外我会把这个激活软件的下载链接放到我们的网站里，大家可以直接下载进行激活就可以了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 Windows 已经激活，包括我们的 Office 也已经激活。点击确定，我们关闭这个激活软件。现在我们打开 Office 看看有没有激活，然后点击账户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 Office 已经激活，而且是专业增强版，和正版的 Office 功能是一样的。我会把这个激活软件的下载链接直接放到我们的网站里，大家直接下载就可以了。今天这期视频我们就讲到这里，拜拜。